大家好，我是被恶魔吻过的小翘臀妹妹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部韩国奇幻恐怖片《韩塞尔与葛雷特》，听名字就很有格林童话的感觉啊。电影开始就是男主在和妻子打电话，韩国电影总是出奇的相似，毫无意外又是在接电话的途中猛打方向盘冲沟里去了。当他醒来已是晚上，跟前站着一个美丽可爱的红衣女孩，就这样男主被女孩带到了自己家。哇，这栋房子也太漂亮了吧，简直就是童话里的样子。但是家人也是非常奇怪，两个大人的三个小孩好像没见过帅哥似的，一直盯着他看。新的一天开始了，这样的早饭非常奇怪，竟然是吃 QQ 糖加小蛋糕。更诡异的是这三个小孩一直盯着他，他吃东西的时候就跟着他吃，他喝水的时候就跟着喝水，他停止进食三个小孩也就不吃了，这情况不对劲啊。吃完早饭他决定马上离开，在和这家人道别后就进入了森林，但不论他怎么走都走不出去，最终又不知不觉回到了这个家。第二天刚醒来就吓他一跳，这三个孩子竟然在哇哇大哭，这才了解到他们的父母有事儿出门，过几天才会回来，所以他只能先留下来照顾小孩。但是男主想到他病重的母亲还有单身他的妻子，他还是决定离开。可意外的是他出不去啊，看到男主回来孩子们都非常开心。晚上男主听到有人在哭泣，他顺着声音来到阁楼，突然一个长发女鬼吓了他20跳，他告诉男孩里面有人。当男孩带他上去查看时却又什么都没看到，殊不知在角落里躲着一个怪物。第三天男主又一次上路了，这次他非常幸运终于见到人了，可是这也是一对同样迷路的情侣，完了，他们真的走不出去了。晚上他又听到了阁楼上的声音，走上去一看原来是小孩的妈妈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可女人却说她不是他们的妈妈，是被强迫了，而且自己的老公已经被他们带走了，她害怕所以才躲在了这里。殊不知他们的对话早就惊动了男孩，等男主再次来到阁楼上，女人已经成了一具玩偶。另一边那对新来的情侣欺负小女儿，结果男孩使出超能力好像无形中掐到了女人的脖子，男主觉得此事不简单，于是他跟着男孩终于发现了秘密，那里有一扇穿梭门，带男孩走后他好奇地走了进去，结果在那里发现了三个小孩的详细资料，原来孩子们实际年龄已经50多岁了。他吓得瑟瑟发抖，只有一个想法，出去。可是不知不觉又回到了房子里，正巧新来男人因为女友的消失他疯了，和孩子们干了起来，结果男孩狠狠地教训了他。男主看到这里终于在孩子们口中得知了真相，原来几十年前这里是一所孤儿院，他们都是孤儿，院长好像是个大变态，孩子们相继被他折磨而死。终于有一天一位圣诞老人解救了他们，并且给予他们一个超能力让他们心想事成，所以这一切都是孩子们幻想出来的，他们渴望一个美好的家庭，也渴望拥有自己的父母，于是他们就引诱别人来这里陪他们，如果是坏人就会被他们惩罚，男主是个好人可他还有自己的家人，于是善良的妹子告诉他出去的方法就是烧掉更新的那本童话书。就这样他们在大火中告别，男主终于来到了现实世界。剧中这部电影恐怖中带着唯美，竟然有一点点感动了，不错。好了，今天电影就讲完了，喜欢记得点赞和转发哦，拜拜。